再疼了，我就咳嗽一个都可疼。哦，医生不是说了，你们用尸体往上都会好得劲了。这个第二题，问我痒不？今上要蒸包子了，你要不要给弄点汤？光吃包子不得太干，弄点汤哦。昨晚哥几个咋样了？还疼不疼啊？姜还跟着说，这个一咳嗽还是疼的，那不会那一块。那倒是，蛮没痒不？那你洗这在吃啥饭了？今几个没啥事，蒸点包子了。中，你说我有点想吃包子了。那咱弄个血汤不？不愧是爹俩，可给你哥想到一堆了。那为啥是亲了呢？走，让你看看哥。我回去。哥，这个咋样了？我感觉就咳嗽都不敢咳嗽，咳嗽都疼。那痒不？然后医生说的痒。哥，我叫没夹骨好了，你走可没得夹骨。秋妹，你走吧，我不叫你夹过。走吧，我看他在想啊。走不？过去不？啊，都好看你过去。看你还不耐烦了，俺不叫你耍的。走上去。说在吃啥去了了？弄点肉了，弄点素的吧。有的人不吃肉了不是？那中，那我去换面了啊。不吃吗？壮志豪情四海远名扬，人生短短几个秋，我不醉不罢休。东边我的美人儿，那西边黄河流。来呀来个酒啊，不醉不罢休。你也把它做好。老人家，在卫生了。你俩咋来了？你看你弄真麻烦，干啥了？我听小飞说了，我都该要来看医生，看咋回事了。都是。来，我把他给问了。咋回事啊，女人啊？谁打你了？让我去洗他。说这人谁敢打人？这自己闹的。真没成操啊你！自己弄自己受吧你。那我不自己受受还能咋事？你还能踢我？你不会说坏不？你咋说坏了？那你给他说话吧，我赶紧去包包子。爹，李章，你跟我一起去包。清明小锅。好，知道了。那个英雄好汉宁愿孤单，好儿郎浑身是胆，壮志豪情四海远名扬。开饭！哥姐在了。你啥时候在我跟前了？我跟你说我了？话少啊！快走！这一丁点小事太重视这了不？一个又是对酒，结果包包子，走吧，不管得多大真香。我都吃这地沙了，我这里的啥？我也是。第二个呢？谁撵来家谁吃？我就说啊，你看，